你后面这个你的作品哦，也愿意放在工学院来了，那我们就再加1倍哦。那我们也会把它放在玻璃柜，然后顺便把那个同学的名字啊，就写在这个作品底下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那各位加油啊！会有奖状的颁奖哦。那奖状的颁奖有2个时间哦，第一个是跟那个丽塔奖一起颁奖，另外一个时间，我们7月17号，7月17号院主管会议，那我们院主管会议之前也可以利用那个时段来颁奖。希望如果有学到时候，获奖同学还在哦，可以来领取这个奖状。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院长。各位加油！那前4名会有奖状，这个奖状应该已经越发的它有一个效益，各位在申请上面有帮助。那主任有要讲话吗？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开始比赛了。那比赛的原则就是我们已经不练习了，因为已经练习过项目，就等一下就直接开始。好，开始完之后，因为是2竞赛，所以有任何一个往前有任何一组，我们可以分出有一组已经晋级了，那另外一组就到那个另外一个就是反正一组往前走，另外一组就到另外一区去排名。我们要把第1名到第7名都排出来。好，那跟各位讲2件事情，请各位务必要遵守，就是因为等一下竞赛的场合比较混乱一点，因为大家会比较刺激。所以场合混乱，请务必要听从裁判的指挥。那我刚刚有在跟裁判会议跟裁判们讲，就是等一下我们会强力执法，好，因为等一下状况会比较复杂一点点，所以有任何人只要违反规则，我们会请你离开。因为为了要维持现场的状况，我们会请你离开。如果你不离开，很抱歉我要剥夺你的权利因为这是正式比赛，所以我们都要认真看待。所以请听从裁判的指示，然后请对裁判要有基本的尊重我如果看到任何人对裁判不客气的，我会请你离开。好，所以只要有任何状况，很抱歉那个你事后要申诉事后的事情，我会叫你先离开这个场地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就是有一些规则，我们还是要去执行，所以规则里面原则上你是必须遵从整个赛道的完整性，就是你要把赛道跑完我们铺赛道就是让你跑，所以如果不管这个规则上面有什么样的自我解读的地方，回到赛制的最原始的标准，就是你要跑完赛道。那只要不跑完赛道，我们会采取，假设说你没有跑完这个赛道，有2种处罚方式。那例如说，可能有一条解读，还有一种惩罚方式；有另外一条解读，有另外一条惩罚方式，从严处理。因为全部人都遵守，这样子问题会比较小。所以请这2个，请大家务必要遵守。那等一下，很抱歉，我要让大部分的人可以知道我们的底线在哪里。所以等一下我们就这样做，但原则上我想大家都有成绩，这个问题不大因为我知道你们不会故意去撞人，因为看你的这个车子的设计都还蛮稳定的所以这个问题就行。有什么好笑吗？还不错所以你们的车子稳定性都没有问题，所以就按照上午的状况跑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就像我们什么样补充的？对，好，棒次跟各位讲一下，你们现在可以调棒次，可是一交棒次表就不能改了，可以吧？所以你们可以斟酌上午的状况，你觉得上午你要遵循上午的顺序也可以，你觉得你要保险一点，你要换一个顺序，你自己决定。可是，一交就不能改了。然后这一次竞赛只有1次机会就是
不然如果你没电或怎么样，你就只好到那个败部的那一边再努力你的分数。哦，竞赛就是一次而已，可以吧？好，所以棒次先让我们知道，棒次表缴交了就按照那个棒次执行。OK， 好。OK， 好，那个为了怕你们到时候结束了之后就消失不见哦，小组物品表，等一下那个各组上来的时候给我们，再让你开始比赛，可以吧？有，他说上午已经发了，5点交哦，1点交，可是1点钟就会走，我们赶快想一想，可以。开始比赛，谢谢。